这2天哦，我的信息又跳出这个东西，而且还是一堆人群传。我跟你说，我看到这个心里不是觉得烦，而是真的会怕，因为这根本不是什么救命的好方法。它上面写着，心脏剧痛时要用力咳嗽，这叫咳嗽 CPR， 可以救你一命。你听听看，是不是很熟悉？搞不好你还曾经转发过。我直接告诉你，这不是救命符，这是一张催命符。如果你的家人、你的朋友真的相信了这个谣言，当心肌梗塞发生的那一刻，这个动作会直接抢走他们最后活下来的机会。就是因为这样，我今天一定要站出来讲清楚。大家好，我是健康探长。今天这一集是我们的紧急辟谣报告。我们不只要把这个谣言拆穿，我还要告诉你，真正能救命的正确步骤到底是什么。好，我们现在就开始办案。线索1：错误的动作。我们先从最核心的医学证据来看，为什么这个动作是错的？心肌梗塞讲白了就是什么？就是供应我们心脏肌肉的血管它堵住了，心脏的肌肉细胞因为拿不到氧气，正在一点一点的窒息坏死。你想想看，在这种生死关头，一颗快要窒息的心脏，它最需要的是什么？你直接看这张对比图，左边是心脏真正需要的东西，绝对的休息，它需要休息来降低工作量，降低耗氧量。好，你再看右边，用力咳嗽这个动作到底在干嘛？它会让你的胸腔压力剧烈起伏，血压瞬间飙高，心跳快到像要跳出来一样。这根本就等于在一个人快要淹死的时候，你还在他背后大喊：“嘿，快去跑100公尺冲刺！”这合理吗？所以结论很清楚了，你这样做根本不是在自救，你是在加速心肌细胞的死亡。而且这不是只有我说，你看，全世界最权威的机构都出来讲话了，美国心脏协会，还有我们台湾的中华民国心脏学会，都已经发出正式声明，绝对不建议一般民众在医院外面自己搞什么咳嗽 CPR。但是一个谣言会这么多人信，通常是因为它听起来好像有那么一点道理哈。好，那我们就来追查一下线索2：被扭曲的真相。这个谣言的源头到底是从哪里来的？你一定在想，如果真的这么危险，那这个说法到底是怎么来的？为什么听起来好像煞有其事？问题就出在这里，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张冠李戴，把专业医疗行为拿来乱用。你看这个表格右边，咳嗽 CPR 在医学上还真的有这个东西，但它只会在哪里用？医院的心导管室里面，而且是在医生盯着心电图看到病人出现了某一种特定的心律不整的时候，医生才会下指令叫病人咳几下。目的是什么？是为了争取那短短几秒钟去准备电击器的时间。好，现在你看表格左边，你在家里，你看得到自己的心电图吗？看不到吗？你知道自己是哪一种心律不整吗？你根本不知道。你旁边有电击器吗？更不可能有。所以你说这2件事情能混为一谈吗？当然不行。好，这样我们已经把这个致命的谣言给拆穿了。现在我要告诉你真正能救命的 SOP。接下来讲的才是你唯一需要记住的东西，请你现在就拿笔记下来，或是直接刻在脑子里。真正的保命3步骤：第1，停止并坐下；第2，拨打119并开锁；第3，如果有医生的处方药，才用药。好，我们一个一个来看。第1步，也是最重要的一步，马上停下你手边所有的动作，立刻坐下或是躺下。不要再走路，不要想说自己开车去医院，更不要在那边捶胸口或用力咳嗽。你唯一要做的事情就是静止不动，让心脏的耗氧量降到最低，这才是真正帮心脏争取时间的方法。再来第2步，立刻打119，记得打开手机的扩音，这样你才能一边求救一边做其他事。特别是如果你一个人住，打完电话之后，趁你还有意识，拜托一定要去把家里大门的锁打开，然后就躺在门口附间等。这个小动作可以让救护人员到的时候1秒钟都不会浪费。最后第3步，药物，但这一步你千万要小心。
如果你有医生之前开给你的舌下含片，也就是消化甘油，就马上在舌下含一片。那阿司匹林呢？除非119的派遣员在电话里指导你服用，或是你100%确定自己没有不能吃的状况，不然，请你先不要自己乱吃。好，调查到这里，案情已经很清楚了，我们揭穿了谎言，也找到了真相，现在就轮到你了。选择权就在你手上，你是要让那个害人的谣言继续在你的群组里面传下去，还是你选择把真正能救人一命的真相分享出去？谣言止于智者，但我觉得它更要止于爱。如果你真的关心你的家人、你的朋友，拜托你，现在就把这个正确的观念告诉他们。很简单，就3句话：不舒服就坐下，打119，绝对不要咳嗽。请你一定要记住，一个正确的观念，真的就能拯救一条宝贵的生命。我是健康探长，我们下个案子见。